在我眼前。打工留单棒球真正是地理灵节，哎呦，地灵轮节，棒球出两位天王，第一位就是大连的邵大伦，出世伫咧棒球来破声吹一下。哎呦，在地在地。第二位，啊，对面是海山分局，大家好，我是消防局。你是消防局哦。如果我能看得见，哎，模仿了，模仿，模仿。就能轻易的分辨白天黑夜，就能准确的在人群中牵住你的手，尖叫声。如果我能看得见，就能驾车带你到处遨游，就能惊喜的从背后。看哪里？给你一个拥抱。如果我能看得见，生命也许完全不同。可能我想要的、我喜欢的、我爱的都不一样。眼前的黑不是黑，你说的白是什么？人们说那天空蓝，是我记忆中那团白云背后的蓝天。我望向你的脸，却只能看见一片虚无。是不是像你在我眼前遮住了脸，忘了掀开？帮各位朋友，对我最后唱你好。眼前，就在我眼前。谢谢。